委内瑞拉军队抓美兵，包围阿根廷大使馆，拉美又将掀起什么风浪呢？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我是严世军，欢迎收看严世军论评。今天我们论评的主题是委内瑞拉军队抓美兵，包围阿根廷大使馆，拉美又将掀起什么风浪呢？在大家都在关注巴以冲突、俄乌冲突的时候，拉丁美洲局势面临巨大挑战，接连传出几个大新闻。近日，委内瑞拉总检察长宣布，一名没有任何证件的美国海军水兵因私前往委内瑞拉，被美方拘押。与此同时，还有个消息是，委内瑞拉撤销了巴西对阿根廷驻美使馆的代管权，并派遣安全部队包围了阿根廷驻委内瑞拉大使馆。这两条消息一起看，让人一头雾水，但结合最近拉美局势就明白了。在七月底，委内瑞拉官方公布了总统选举结果，并宣布马杜罗获胜。委内瑞拉全国选举委员会对96.87%的选票进行统计，马杜罗得票率51.95%，冈萨雷斯得票率为43.18%。然而，委内瑞拉反对派拒绝承认大选结果，一些美国、欧盟和部分拉美国家也对大选结果表示质疑，支持反对派。随后呢，委内瑞拉反对派支持者举行大规模示威活动，而委内瑞拉和美西方关系一直都很紧张，这次和部分拉美国家关系也恶化了。阿根廷、巴拿马、智利、秘鲁、阿拉圭等9国外长发表联合声明，质疑委内瑞拉选举结果。然后，委内瑞拉宣布召回上述国家的外交代表，并要求这些国家的代表也离开委内瑞拉，并和秘鲁、巴拿马断交了。操控选举这种指控，西方用过太多次，美国甚至用过自己头上。2020年美国大选，美国前总统特朗普曾指责拜登优地选举作弊，然后就爆发了国会山事件，自己家里事儿弄不明白，干涉别国来了。美国想当民主警察，还不如先把自己的事儿搞清楚。至于马杜罗有没有操控选举结果，应该由委内瑞拉自己人解决，这不是美西方和周边一些邻居指手画脚的理由，明摆着干涉别国内政。在这件事上，拉美国家跳得最高的就是阿根廷。阿根廷承认反对派冈萨雷斯为委内瑞拉当选总统，阿根廷总统米莱声称不会承认舞弊结果，呼吁委内瑞拉军方出来捍卫民主，让自由在拉美蔓延。米莱还在社交媒体大肆煽动委内瑞拉街上的每个人继续作战，这不就是公开煽动颜色活动和军事政变吗？这次委内瑞拉包围阿根廷驻委大使馆，也是因为有多位为反动派领导人在内政治避难。之前委内瑞拉已经向反对派领导人发出逮捕令，美国还以此为由扣押了马杜罗一架专机，委内瑞拉扣押一个美国水兵，估计是准备拿来置换的。事实上啊，在选举前，马杜罗就宣布愿意开展一场在国际组织监督下的大选，尤其特别邀请美国。在选举后也表示愿意全部提交全部选举记录。马杜罗其实已经陷入自证陷阱，即使他公开选举记录，美西方真的关注这些吗？美国质疑马杜罗选举不透明，但马杜罗邀请他们监督，美国又拒绝了。他们关注的并不是大选，在乎的是选上来的是不是听他们的话的人。这让人想到了委内瑞拉上一个反动派领袖瓜伊多，当时闹得多凶，最后还是被美国抛弃，惨淡收场。美国又想故技重施，这还让我想到当年乌克兰选举，亚努科维奇被西方国家说大选作弊，然后亚努科维奇主动要求重选自证，还是他高票当选，西方还是不承认，然后就出现了橙色革命，用武装暴力强行赶走了亚努科维奇，乌克兰模式再现。只不过马杜罗没那么好说话，所以说他们的目的是推翻不如自己意的政权，
而不是为了捍卫所谓的民主。民不民主应该由委内瑞拉自己人说了算。美西方经常一句不民主就干涉甚至入侵他国，美西方凭什么垄断民主的解释权？拉美国家深受颜色活动侵害，前段时间玻利维亚遭遇未遂政变，也有美国的影子。现在拉美又开始新一轮浪潮，还不抱团在这搞分裂，就只有被美国碾压的份儿。好，本期的话题就论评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见。